黑钻奶茶。锅中倒入1000克清水，20克黑糖或者红糖，放入50克白凉粉，搅拌均匀熬制。熬煮时要不停地搅动，大火煮开，撇去浮沫，倒入容器中，放凉凝固，准备一勺红茶，一勺白糖，放入锅中一起炒制，切记不可以开大火，以免炒糊。慢慢炒至变色，炒至变成焦糖色冒泡泡，加入一碗开水，一碗纯牛奶，再次煮开，捞出菜叶渣，把凝固和红糖切成小块，黑钻就做好了。把黑钻放入奶茶中即可。哇塞，太好喝了！赶紧收藏加关注吧。